台湾话艺术水个好，古将解说2句啊，和你做参考。解说，解文说的。好朋友古将招你谈者恋爱的，敢问呀？咱来听民间流传的小报歌四句联，看到啥咱就报啥，咱专工去听，配合的哦。见面头一句讲：肉豆开花结规拖，土豆开花冻落沙。阿娘生水无偌大，可惜目尾真熬拖。水银开花白丽色，甘草拍打好转地。阿滚上娘较奸计，手捧饭碗唔爱掰。对啦，咱小报歌一项特色，原来种种的景致拢听我甲摕来报。所以肉豆开花有影叫规拖，啊土豆顶开花会结籽，所以毋才讲冻落沙。啊原因就是呢，阿娘啊目尾真熬拖，造成甲我为着你。我看到水银来讲，水银开花白丽色；看到甘草来讲，甘草拍打好转地。甘草就上界杂插的，毋过我对你心肝为着你，伫咧操心背腹为娘挂掉，敢若相思树木。所以啊，手捧饭碗，我毋爱掰啦，食袂落啦。毋是敢若饭食袂落，连青草都食袂落。你甲听四句联过来，继续讲。讲阿娘生水真恶对，阿哥无某。真吃亏，倒在房中喘大气，皇家鱼肉食袂肥，身起大厝向北倒，好井东边鹅豆头，心梅姻缘生来斗，毋是梅水兄缘斗。原底我为着你相思，讲饭食袂落，毋拿啦，连皇家鱼肉咱听到的地烂，共款食袂肥啦。啊，可像头拄也有强调，这是平湖的四句联，所以眼来看到就是平湖的景致。过来四句联讲：新起大厝向北倒，对马经家起一间新厝，对望湾庄去。望湾庄8粒倒数倒起来，讲有做8倒。望湾树、将军澳树、花树、东树坪、西树坪、东结树、西结树，阁有大树，安尼拄好8倒。尤其好井东山。近海的断崖遐，袂输敢若鹅片共款，毋知迄搭人讲叫做鹅豆头，共款啦。看到景致，目的讲斗句尔，要紧。我要对你表明，我羡慕的人，我思慕的人啊，心梅姻缘生来斗，毋是梅水兄缘斗，咱是天地牵连的。